发展稳定所负责的项目为你带来了荣耀和名望，不过可能因此而让个人隐私曝光在大众面前，从而影响了爱情。因为参加慈善义工社团而感受到生活的压力和危机。月亮与金星合相在水瓶，爱情中既能保持和谐包容的互动，也能够在关心彼此的时候给双方更多的空间。土星、太阳、木星形成了 T 三角，土星为端点行星，承受了来自追求艺术、追求浪漫的时候受到现实生活牵制所产生的压力，可能会被人认为不够现实、太过理想化，而自己也可能会觉得他人没有艺术气息、太过死板。Bu akşam seminerimizi canlı olarak mobil uygulamamız üzerinden yapıyoruz.